这是1977年朝鲜军方击落一架美军支奴干 CH-4 七型武装运输直升机2天后，将3名美军士兵遗体和1名俘虏移交给美军司令部的真实影像。镜头中可以看到，在板门店非军事区，多名身穿白大褂的朝鲜士兵正在将已经装入棺材的3具美军士兵尸体从卡车上卸下来。随后，美国陆军军官与1级准尉托马斯·萨维奇对棺材中的尸体一一辨认。事件的唯一幸存者，威斯康辛州的美军1级准尉格伦·施万克也被朝鲜警卫带到现场。他走路的时候看起来很害怕，但显然没有受伤。1977年7月14日，一架搭乘着4名美军士兵的支奴干 CH-4 七型武装运输直升机突然侵入军事分界线朝鲜境内8公里处的上空，朝鲜士兵没有惯着这些美国人，当机立断用高射机枪直接把直升机打了下来，导致美军士兵3人当场死亡，1人被生擒。事情发生后，朝美双方很快就派出代表团在板门店会面。朝鲜高级谈判代表韩菊京少将与美国海军副参谋长沃伦哈姆在会议上进行了面对面磋商，整个会议氛围相比以前的会议要温和许多。朝美双方基于各自的利益，都希望能够尽快解决这个问题，这样就不会出现复杂的局面。很快，在美方承认直升机入侵是一个错误后，朝方就答应不附加任何条件，将3具美军士兵遗体和1名俘虏移交给美方，而奇努克直升机的残骸则被留在了朝鲜。对于这件事情，卡特总统在华盛顿也表示，他希望在这次事件上避免发生冲突，并很快承认飞行员在飞入朝鲜领土时犯了错。于是，在会议结束几个小时后，交接仪式便在板门店顺利完成。整个事件从开始到结束也仅仅只有56个小时。这次的快速处理与之前的事件形成了鲜明对比。在之前的事件中，一般都需要数周的谈判，朝鲜才能同意归还美国死者的遗体。最近的一次类似事件就发生在去年的8月，2名美军士兵试图在板门店共同警备区砍掉一棵白杨树，结果被朝鲜士兵用斧柄打死。